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你们的陈老师。那么 QQ 飞车今天的话是七天签到，今天是送了我们这个新的滑板叫门都福星啊，给大家看一下。等一下我们用这个滑板呢给大家跑一下。那它这个滑板是粉色的，而且上面都是非常可爱的珠珠啊，所以说是非常的这个卡哇伊。那么给大家样子也还是不错啊，所以说我们给大家去等一下去给大家去跑一下，我们看一下这个滑板的性能啊。好，我们开始啊，实战啊，这一张马达加斯加这张地图啊。咱们争取跑前三名啊，争取跑前三名，这张地图好久没跑了，争取前三名啊。我们这边看都是猪猪，这个有四个是猪猪，这个滑板，这个滑板猪猪的话也是因为猪年非常受大家喜爱。好，开始啊，准备。好，这张马达加斯加呢，这张地图呢就比较那啥啊，比较那啥，就是比较我好久，因为好久陈老师好久没有跑这个滑板了。所以说是非常非常的不熟练啊，非常非常的不熟练。我是好久好久，我都不知道怎么玩了这个滑板。咱们只有做视频的时候给你们稍微玩一下。所以说呢，尽可能前三名就可以了。第一的话，我觉得是想拿不到的。别看我现在好像第一，等一下绝对要被他们追上的。你们相信我啊！你们相信我，相信我的实力，我绝对是要被他们追上的。啊，这边我就不踩这个斜坡了。不踩这个斜坡了，好 ，OK 啊，来走，加速加一下。哎呀，完了完了，我刚说完，因为一个什么呢？陈老师是事情比较多啊，而且做的手游也是非常多，急速炫彩。哇，这个都完了完了，没车，哎，怎么掉下去了？你们什么？哎，怎么可以掉下去？啊，好水，我发现。但是这个滑板啊，我个人感觉呢就是挺可爱的，就是唯一这一点啊挺可爱的。大家如果有女朋友的话，可以把这个账号给她玩啊，有这么可爱的滑板。他们的话应该不是人机吧，人机的话应该是不会有今天的这个猪猪滑板啊。我这样子我都能，这样子我都他们都追不上我，真的是水啊你们啊。有可能是人机啊，但是不管了，咱们去踩一下这个人机的话，但为什么人机也有猪猪滑板呢？好，这边飘一飘一下，飘一飘一下，啊，刚才这个掉下去实在太丢人了啊！好 ，OK， 来急速炫彩，来走开一下，来哦，直接加速。好的，这波直接跳一下，这波的话其实他们刚才完全是有机会追上我的。好，这波直接加速走 ，nice， 第一名啊。好，那么这一期这个猪猪滑板也是给大家去做到这边啊。我刚才不掉下去就刷新我自己记录了，你啊，这个一骑绝尘啊，哦，没有一骑绝尘，他能到终点吗？还到，哎，到不了啊。那我们下期再见了，拜拜。